我爸妈总喜欢在半夜3点做饭，为此我忍不住上网发帖吐槽。很快有网友回复道：半夜3点做饭，你爸妈是在养鬼。凌晨3点，我睡眼惺忪，打着哈欠出来上厕所，我看到爸妈果然又在厨房里做饭，厨房里黑漆漆的，他们竟然连灯也不开。妈，你们怎么又半夜做吃的了？我忍不住抱怨道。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爸妈总喜欢在半夜做饭，好几次都吵醒了我。我妈笑了笑，难为情地说道：这不是年纪大了，夜里总饿吗？臭丫头，就只准你们年轻人天天点外卖吃夜宵，不准我们老年人给自己做夜宵吗？我爸笑骂道。赶紧喝杯热牛奶，回房睡觉。听到这话，我也只能无奈回房。可时间长了，我也忍不住上网发帖吐槽这事。不料帖子刚发出1-2分钟，就很快有网友评论了。大部分评论都是觉得我爸妈很可爱，也有很多表示了对我爸妈长期吃宵夜身体的担忧。但只有一条评论显得格格不入：顾北，你爸妈不是喜欢半夜做饭，他们是在养鬼。这条莫名其妙的评论让我皱起了眉头，这人故意来引流的吧？我刚想把这个评论给删除掉，这个叫做顾北的立刻私信我了。你爸妈做的肯定是生米饭，而且一定是在凌晨3点做饭。凌晨3点是一天之中阴气最重的时刻，这个时候做饭必然是给鬼吃的。他们一定在家中养了一只鬼。我被顾北差点气笑了。这都什么年代了，还鬼不鬼的呢？虽然顾北准确地猜中了我爸妈做饭的时间，但我也只当是巧合而已。要是我爸妈真在家里养鬼，那我怎么就没见过鬼呢？我反驳道。顾北，那是因为那只鬼只在凌晨3点后出没，你爸妈一定是在给你吃了什么，能让你彻底在3点之后睡死过去。而且你爸妈做饭必然不开灯，因为他们做的是给鬼吃的阴饭。顾北竟然连我爸妈做饭不开灯这事都说中了，我心里开始有些发毛起来，因为我确实在每次回房之后就睡得特别沉。我想到了我爸每次给我喝的热牛奶，心里突然打起了鼓。可光凭这几点就让我相信实在不可能。我爸妈都是普通职工，为人非常老实，他们对我的照顾也可以说是无微不至。小时候我不小心磕伤了脑袋，我爸妈恨不得把全部视线都放在我身上，生怕我再出半点事。但我也确实有些奇怪，决定今晚无论如何都不能喝下爸爸给的牛奶。凌晨3点，我又被爸妈的做饭声给弄醒了，我轻手轻脚地推开门走了出去。漆黑的厨房里响起一阵锅铲和锅碰撞的声音，今天外头连月光都没有，厨房里黑得伸手不见五指，我甚至要借着手机的光走路，可我爸妈却能精准无误地做菜。这让我想起了顾北跟我说过的，他说有个鬼在我爸妈旁边指挥着我爸妈做菜呢。一想到这个，我顿时额头冷汗直冒，心也突突直跳。我屏住呼吸，小心翼翼地靠近厨房，借着手机昏暗的光，我隐约看见了爸妈的模样，他们面无表情地做着菜，动作十分生硬。我刚想喊他们，却猛地顿住了，我的瞳孔瞬间恐惧地微微放大，我看见了爸妈在地上的影子中间多出了一个人影，那人影紧紧地贴在我爸妈身上，几乎快要重叠在一起，可他们中间分明就没有人，他们肢体僵硬的跟个木偶似的，就像被一根无形的绳子牵着。妈妈机械地拿着锅铲翻炒着，可我竟发现她连火都没有点。难道真的如顾北所说，他们在给鬼做饭？我的喉咙阵阵发紧，想要说话却说不出来。这时我爸突然发现了我，又吵醒你了吗？老婆，小声点，又把女儿吵醒了。也就在我爸出生的这一刻，那双脚消失了，我心脏跳得飞快，脸色也十分难看。做什么好东西呢？我能不能也吃一口啊？我头一次凑了过去，可我却发现锅里根本不是什么炒菜，竟如同顾北说的一样，是生米饭。生米饭混了香灰，看起来格外诡异。我妈挡在了锅前，隔绝了我的视线。黑暗里，她的脸苍白的出奇，可嘴唇却格外红艳。妈，你在做什么吃的？我怎么看见锅里是生米呢？我颤颤巍巍地问道。我爸给了我一个脑瓜子，恨铁不成钢地说道：你难道忘记明儿是你哥的忌日了？这些生米和香灰是明天给你哥做贡品的。你仔细看看这锅，也不是我们平时用来吃饭的锅。我瞧了一眼那锅，的确不是爸妈之前用的那口锅，而明天确实是我哥的忌日。虽说是我哥，但我却只在照片里见过他的样子。我哥眉目清秀，笑起来很好看，一看就是个很温暖的男孩子。但很可惜的是，他在我出生前就死掉了。我爸妈一直忌讳他的死因，从没跟我说过。但我从外婆那听过，我哥是出车祸死的。据说那天他跟爸妈吵架了，我哥没来得及吃饭就冲出了门，刚好一辆酒驾的轿车冲了过来，将我哥碾在了底下。据说他死得极惨，脖子整个都断了。爸妈的确每年都有给哥哥做贡品的习惯。我松了口气，心想自己竟然会相信顾北这个骗子的话。你明天还要上学，赶紧喝完牛奶睡觉。我爸又给我递上来一杯牛奶，我摆了摆手，今天我不想喝。但我却看到我爸妈直勾勾地盯着我，他们的眼睛微微眯起，嘴角缓缓地向上咧开一个弧度，表情近惊人的整齐。小孩子半夜醒来喝牛奶能压惊，见他们一直看着我，我只能端过牛奶喝了一口。我回房间睡觉了。回到房间后，我就将牛奶吐了出来，躺在床上假装睡觉。过了10多分钟，我听到了门把手嘎吱一声转动了起来。下一刻，门发出一阵令人牙酸的摩擦声，开了。我紧闭双眼，努力保持呼吸平稳。有人走了进来。丫头，睡着了吗？爸爸轻声喊我道。我不敢回答，看来是睡着了。我妈缓缓说道。我听到他们的脚步声，似乎在朝着我房间的角落走去。我悄悄睁开了眼睛，看到爸妈把生米饭放在了那扇暗红色的房门前，随后他们跪了下来，双手合十，嘴里不断地嘟囔着什么。我努力想要听清我爸妈到底说的是什么。终于我听清楚了。小刚，我们马上就要再见面了，爸爸妈妈真的好想你，新的身体已经给你找好了，放心吧，这个身体我们精心呵护了10多年。听到我妈的话，我一下子毛骨悚然了起来。这扇红门里头的房间正是我哥生前住的房间，我妈怕我害怕，特地给那间房间锁上了门，因此我从出生到现在都没有进入过那间房。一股凉意一下从我脚底一下窜到了脑袋顶上，他们说的话是什么意思？就在这个时候，让我更加毛骨悚然的事情发生了。非常轻微的嘎吱一声，我看见那扇一直锁着的暗红色的门缓缓打开了，露出了一条细小的缝隙，缝隙里
一点光都没有，是浓稠刺骨的黑暗。我呼吸急促了起来，我总有一种感觉，那扇门里头似乎藏着什么极为恐怖的东西。下一秒，我看到一只毫无血色的枯瘦手臂从门缝里缓缓伸了出来，那手以极快的速度将饭碗拿走。很快，我听到里头传来了咀嚼声，明明吃的是生米饭，可那咀嚼声听起来仿佛在咀嚼一块块骨头一般，黏腻又恶心。恐惧席卷了我全身，我整个人大汗淋漓，却不敢发出一点动静。这时，我看见门里头那东西缓缓伸出了脑袋，它的脑袋比寻常人的要大上不止1倍，显得极为怪异。它的头垂得很低，脖子仿佛支撑不住头的重量似的。我使劲瞪大眼睛，却完全看不清那东西的脸。可我爸妈一见着那东西，脸上却露出讨好的笑来，他们嘴唇扬得极高，看上去分外古怪。尖锐的笑声从他们口中溢出。妈妈捧着那东西的脑袋，爱抚着我儿子长得真结实，咱们一家3口后天就要团聚了。爸爸垂着脑袋，发出啜泣的声音，看着眼前的极为诡异的一幕，我头皮阵阵发麻。我怎么也不愿意相信，这鬼东西是我那死去的哥哥。那东西附在我妈耳边，像是在轻声说些什么。下一秒，我就听见我妈说出了让我差点尖叫出声的话：“老公。”小刚说：“思思早就已经醒了呢，正在后面偷看我们。”下一刻，我爸妈的脑袋迅速地转了过来，眼神直直地朝我这边看来。我迅速合上双眼，藏在被窝里的手指却控制不住地颤抖着。脚步声朝我床边缓缓靠近，妈妈的声音响起：“思思，你醒了吗？”这个声音和妈妈平时说话的音调完全不同，尖锐的仿佛夹杂了深深的恶意。我不敢出声，拼命祈祷他们不会发现我在装睡。我的后背早已全是冷汗，好像是真的睡着了。小刚也总有看错的时候。我爸说道。妈妈哦了一声：“那我们走吧。”爸妈的脚步声渐渐远离，随后门关上的声音响起。我猛地长吁一口气，这才睁开了眼睛。那扇门此时已经合上，又恢复到了原来带锁的样子。我从床上爬了下来，小心翼翼地走到那扇门前。我试着转了一下门把手，但门被锁得严严实实，完全打不开，好像刚刚看见的那一切都是我的幻觉一样。门前放着一个空碗，里头的生米早就不见。我将耳朵贴在门上，门内死一般的寂静，唯独只有我的心跳声异常明显。我忍着恐惧趴了下来，将眼睛对准了门缝，里头很黑。刚开始我什么也看不到，正当我准备起身的时候，我看见了一双脚缓缓出现在我的视野里，一双冰冷铁青的泛着死气的脚。那双脚极其僵硬地朝我走近，最后停在了门边上。我死死地捂住嘴巴，不让自己喊出声来。我整个人都弹了起来，飞快地跑回到床上，整个人蜷缩在被子里。我颤巍巍地拿出手机，给顾北发去了信息：“你说的是真的，我爸妈真的在养鬼，他们养的那鬼好像是我的哥哥。我把刚刚看到的事都跟顾北说了。顾北，你的房间里还有一间房间，这是典型的房中房。房中房阴气极重，普通人长期生活在里头就会变得十分虚弱，容易让鬼上身。你爸妈这是下了决心，要让你哥哥的魂占了你的身体。枉死的鬼魂怨气极大，那房间里的鬼早就是一个恶鬼，恶鬼占人身，会将原本身体的主人从里到外吃得一干二净，最后只剩下一张人皮，他再钻入人皮里，用这副人皮继续生活着。”我被顾北的话吓得汗毛直竖。顾北紧接着又说道：“你爸妈用的是非常古老的养鬼术，他们每天做阴饭给你哥哥吃，以此来增强他魂体的力量。但有一点很奇怪，阴饭给鬼吃后，必须要将空碗拿走，否则施术者不能离开。你确定空碗还放在那吗？”“我确定，碗还在那呢。”我肯定地说道。“顾北，我说了，你不要害怕，你爸妈估计还在你的房间里。”我愣了2秒，颤抖着伸出了手机，我将手机对准了床底，拍了一张照片。照片里，我果然看见了2张面无表情的人脸，那是我爸妈的脸，他们并没有离开房间，而是趴在我的床底下，瞪大眼睛看着我。我鼻尖渗出层层冷汗，往门外冲去。这个时候，我完全看清了爸妈的样子，他们的脑袋紧紧挨在一起，仿佛连体婴一般，眼睛死死地盯着我，嘴里飞快地嘟哝着。我就说思思早就已经醒了，思思都看到了对吧？果然已经瞒不住了。下一秒，我看见爸妈飞快地从床底下爬出来，像2条蛇一般蠕动地向我靠近，他们抓住了我的双腿，不顾我的挣扎，把我往哥哥的房间拖去。那扇原本关紧的房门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又开了，我拼命挣扎着，哀求爸妈放开我。思思，妈妈也是有苦衷的，你不要怪妈妈。妈妈铁了心地把我拽进了那间房里，她用力地将我推了进去，我摔倒在地上，腿被磨得生疼。房间里冷得出奇，明明是夏天，我穿着睡裙，可手臂硬是被冻出鸡皮疙瘩。门重重地关上了，我陷入了一片黑暗之中。我绝望地去拍门，希望爸妈能打开，可外头却传来了他们狠心的声音：“思思，是爸妈对不住你，你就忍忍，到明天就好了。明天你哥哥一回来，我就给你们做好吃的。”他们离开的脚步声响起，任凭我如何大喊，脚步声却离我越来越远，直至消失。我使劲踹了几脚门，但门依旧岿然不动。我喘着粗气瘫坐在地上，但幸运的是，我被拽进来的时候带了手机，我想要拨打报警电话，可明明之前手机还满电，现在却突然黑屏了。屏幕里反射出了我惊慌失措的脸，但在我的肩头却还有一只手，一只青白泛着死灰的手，安静地搭在我的肩头。我呀的大叫一声，猛地别过脸，可肩膀上空空如也，什么也没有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手机突然能打开了，我顾不得给顾北发消息，连忙先拨打了报警电话。幸运的是，电话在1秒之内就接通了。当我听到了警察姐姐的声音时，眼泪差点都快出来了。我深呼吸一口气，快速说道：“救救我！我被我爸妈关在房间里了，他们想要杀了我。”电话里警察迟疑了2秒，很快地跟我核对了地址，他表示会在10分钟内赶到，让我一定要坚持住。挂断电话之后，我连忙又给顾北发去了消息，我被爸妈关在我哥的房间里了，但顾北或许是没看到，迟迟没有回复我。等待警察到来的功夫，我借着手机微弱的光打量起了这个从未进过的房间。房间里摆放着一张供桌，桌子的正中央放着哥哥的遗像，黑白照里哥哥五官分明，看起来像是在笑。遗像前插着3炷香，香底下是燃烧过的香灰，地上是洒落的生米饭，一个黑色的骨灰坛摆放在遗像旁边。房间里寂静的可怕，
可我一连等了10多分钟都没有听见外头有任何动静，我疑惑的又拨打了报警电话。接电话的还是之前那个警察姐姐。请问你们到了吗？我们已经到了呀，可是我没有听见外面有任何声音啊，我就被关在房间里头。我焦急地说道。突然，手机里传出滋滋的电流音，警察的声音也变得卡壳，断断续续了起来。我到就在你身后啊！那声音变得无比尖锐起来。我猛地扭过头，身后哥哥的遗像正对着我，他脸上的笑容似乎比之前更加明显了一点。我惊恐的心脏狂跳。之后我又拨了几次报警电话，可这次再也打不通了。手机里冰冷的机械女音在重复着同样的话：你好，您拨打的号码不在服务区，请稍后再拨。我手心渗出了黏腻的冷汗。报警电话怎么可能会不在服务区呢？除非是有什么东西在影响他。好在这个时候，顾北终于回复了：不好意思，你这是太棘手了，我怕我一个人处理不了，就去问了我的师傅卢思思。你记住了，今晚对你来说是个非常难熬的时刻，熬过了，你的命就能保住；熬不过，你的身体就要被恶鬼吃了。所以我接下来要说的话，你记好了，人的身上一共有3把火，左右肩膀的2把，但最重要的那把火在天灵穴，也就是在你的印堂。那恶鬼要上你的身，必然要先吹灭你肩膀上的2把火，等他最后吹灭了你印堂上的火，才是彻底占了你的身体。你常年生活在房中房里，恐怕左肩上的火已经被鬼吹灭了。我现在正在往你家那边赶来，但是我离你太远，最快也需要2个多小时。这期间，那东西会不断吓唬你，以此来削弱你身上的阳气。你千万不要着了他的道了。那我要怎么办？我都快哭出来了。毕竟前18年，我都是标准的无神论者，这一下遇到如此恐怖的事情，再加上亲爸妈的背叛，我心里局促不安到了极点。此刻顾北仿佛就是我手里唯一能抓住的救命稻草。顾北给我打来了视频电话，好在我手机电量非常充足，暂时不用担心手机没电的问题。我赶紧接起了电话。视频里，顾北已经坐在一辆车上了，他眉目端正，看上去和我一般大的年纪。卢思思，我现在要教你画符，虽然你只是个普通人，但到底是恶鬼的血亲，以你的写作符能一定程度的削弱你哥哥的力量。视频里，顾北一脸凝重地说道。我连忙点头。顾北让我找一张纸，我在房间里摸索一圈，最终在抽屉里发现了一叠发黄的纸。我刚拿起那沓纸，瞳孔却骤然紧缩，纸上潦草的写着密密麻麻的话：不要相信顾北，不要相信顾北，不要相信顾北。此时，我的大脑一阵阵胀痛，捏着纸张的手控制不住的颤抖。为什么纸上会写着这样的话？这些是谁写下的？顾北似乎看出了我脸色的不对劲。卢思思，怎么了？我犹豫着要不要把看到的说出来，但不知为什么，我还是没有说。顾北好像猜出了什么，严肃地说道：恶鬼会经常做出很多迷惑你心智的事情，这个时候你一定要坚定自己所相信的，不要被恶鬼混淆了心智。你越迷茫，你身上的火就越微弱。顾北的话让我一下子坚定了起来，或许这就是哥哥用来迷惑我的。我晃了晃头，差点就被他给迷惑住了。现在我教你画符了，看好了，陆思思，人的阳气最旺的地方是在舌尖，咬破你的舌尖，用舌尖穴画符。我赶紧点头，可我刚鼓起勇气，用力地咬住舌尖，还没咬破的时候，就听见呼的一声，有人站在我的旁边，朝我的肩膀吹着气，可我却什么也看不见。我汗毛直竖，表情欲哭无泪。顾北，刚刚有东西。我知道顾北的脸色更加冷沉和凝重，因为你右肩膀的火也熄灭了，现在你只剩下印堂处的火了。陆思思，冷静下来。还有活下去的机会。我赶紧振作了起来，用力地咬破了舌尖血，跟着顾北画起了符来。虽然不能做到一模一样，但我到底是美术生，在纸上学了个8成相似。顾北很满意，把这张符贴在你哥哥的骨灰坛上面。我刚要贴上去的时候，一股无形的力量却扼住了我的手，我的手与他僵持在半空中，不能动弹。只见我的皮肤上竟浮现出5个青色的指印。我此时已经顾不上害怕了，咬紧牙关与那股力量抗衡，拼命将纸往骨灰坛上移去。也不知道是不是舌尖血起到了一点作用，那股扼住我的力量没有那么强了，我的手也能稍微移动了。我狂喜，正要一鼓作气的时候，余光却瞥见了什么。窗边的窗帘下，不知道什么隆起了一个人形的轮廓，像是有一个人现在正躲在那后头一样。我心脏狂跳，喉咙发干，那窗帘隆起的弧度越来越大，仿佛那人正在向我靠近一样。